市面上的清洁养护剂千千万，为什么只有 WD-40的小蓝罐一直热卖？且不说它有润滑、清洁、防锈、减锈、除湿、电导6合1瓶的强大功效，最重要的是 WD-40的产品一直采用的是物理除锈法，其他产品都是化学试剂，时间久了会腐蚀我们的线路、管道和电路板。WD-40畅销70多年的秘诀就在于通过强渗透力、松动锈蚀，而不依靠化学反应，并且没有酸碱腐蚀性，对物品和人体都没有腐蚀性。兄弟们，5月29号晚上7点来我直播间，最炸裂的机制给你安排上，直接抛价50，而且买1瓶送1瓶，有需要的兄弟们把握住这次机会，多囤点。